海浪说过，小崔的台球档位是铁9档，一年再拿2到3个冠军就可以进入10档。但是小崔在一些球局的思路以及杆法细节方面存在着薄弱的地方，还需要海浪的教导。既然是小崔出现的问题，作为爱好者的我们同样需要海浪的教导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开局有下球，这时候小崔还在思考球局。之前视频也有讲过，球手开球之后会有个较长的时间来思考球局的过程，来判断局面好坏与理清大致思路。但首先这一点就出现了问题。就是稳当打的情况下，我就打5K7了，我就轻 K 了。对呀，白给你 K 的吗？打5K7叫1吗？拿6叫8吗？这俩就一传就进吗？对呀，你说稳当打吗？这时候你比赛这压力球吗？这个，但你现在全色，你现在暂时还没有压力球啊。小崔的本意是在看花色球。因为有14号的库边，这显然是不合理的。这不就清台了吗？这不，6留着叫8的，现在打1叫7，7你看看是直接下来，是奔这儿叫打4叫3，还是拿2，还是说是你这个直接下来拿2传4？这不就是没有任何难度吗？你打花瓣，你那个球你压力球吗？这不。对，现在你就得研究是打7，这个时候一定要非常果断。你是选择拿2传4，还是选择单独叫4？这个时候必须要果断啊。小崔可能也是考虑到4号球离袋口还有一点距离，传球容易失误，所以直接选择了单叫4号球。可就是这颗4号球又暴露出小崔的另一个问题。再说你这球，你打这个那个4号叫3，咱说这是啥杆法呀？那是，你就正常低杆一搓，只需要带一点点的右塞就行，因为你右塞别加大，因为你右塞一加大容易打不进，知道吧？因为跑点嘛，就是一点点就可以，你让他白球走直线就行了。对，这就是推呗，这白球不可能走远呢。因为你有右塞跟着，他怎么能走远呢？这个杆法就是很需要功底了，是5分点低杆减速的杆法。想要打出这种效果，就需要大家平时的练习与积累了。接下来的一杆就又是一个问题。你看这白球，你瞅瞅，吹呀，你这白球真得练，这老能叫这么老远呢？你这是因为8号球右侧底带是不够下的，叫这么远是很容易出现失误的。哎，聪明了，重打吧，长点经验。你这有的时候通过练球，你是会长很多经验的。你1颗星你打不好的时候，我们用2颗星，知道吧？第一，你手不软；第二，你能较近点，对吧？只需要给一个中低杆加右塞就完事儿了，2库。低杆也没有是不？那就揍呗，那玩意儿啊，就啊。对，就这杆法，就放心大胆的打。完了就开始抓分离角，对吧？不只是这一杆球，类似这样的球位最好都去多库较稳，可以把力打实。1库或者不吃库走位是很容易把力打虚而出现失误的。这就是完美嘛。你这球，你说你这上来给人打一个花瓣，咱说那是喝多了，那是。整理一下小崔在这一盘当中出现的问题，首先就是球局思路的分析，应尽量避免14号这样的难度球。其次就类似这样目标球贴库的特定杆法问题，自己也表示对这种球的抵触，越是反感就越应该练习。半台的小范围校位也是小崔的弱点，为此海浪也是列出了2个球型来让小崔练习，一种是 L 球型。另一种就是10字球形，打1颗叫1个黑8，打1颗叫1个黑8，是非常考验走位的一个球形。想要提升球技，唯有刻苦练球啊，各位。别忘那童年梦话散在远方的花，也随风慢慢。